传 Apple 评估嘛，长兴低润，长江的内的美方释出善意，虽然还没有定案，但是释出善意是市场在传言，下个月9月份应该在9月下旬的川习会，有没有可能在川习会的时候，当做美国给中国的一个礼物，就是开放苹果可以买中国的记忆体。就是买中国的记忆体的部分。那当然你会发觉奇怪的，这个新闻也不是今天才发生，也不是昨天的新闻啊。为什么整个所有记忆体的股票，我们来看，我觉得蛮好玩的，怎么都是今天早饭在跌，怎么都是今天在跌？因为昨天美光跌啊，因为昨天南韩股市跌啊，南韩的记忆体在跌啊，日本凯霞在跌啊，你未免有点后知后觉了吧？而且这个新闻我很客观讲，其实我为什么今天才拿出来跟你分享，这是假日的新闻，这一则其实假日就有的。那为什么你说杰哥假日有，为什么昨天礼拜一不谈？我觉得没什么好谈的啊，因为我觉得影响不大啊。因为昨天看记忆体的股票也没什么影响啊。昨天你看记忆体的股票也没什么影响啊。然后今天来跌，大家就开始昨天没跌到，今天大家都从昨天下午大家就在谈这个新闻。我们先简单看新闻嘛，来为何找中国厂？其实苹果为什么找中国？真的是省钱吗？省钱是其次啦，重点是记忆体供给吃紧了，苹果没有量没有货了，因为人家记忆体不是不给你苹果，人家优先给谁？优先给辉达。人家记忆体大厂3大厂优先给4大 CSP 厂啊，你苹果已经排到后面去了。好，那这次记忆体人家翻身了，我要给你苹果，而且你苹果又不一定要跟我签长约，就算你要跟我签长约，你价钱要给我压得这么低，人家辉达要给我包产能呢，对不对？辉达要包产能呢，4大 CSP 厂要给我签长约，签的长约是以最近的价钱要跟我签长约，我干嘛要优先给你苹果？所以现在重点是苹果拿不到产能嘛，对不对？拿不到产能也拿不到便宜的产能嘛，所以苹果希望增加货源嘛，提高采购弹性嘛，又来谈比价钱了嘛。但是我认为这是第一个是缺货涨价，第二个可能使用范围目前消息主要是指向中国市场，也许就是卖给中国的，不管你苹果的任何产品 ，iPhone、Mac、MacBook 或者 iPad， 你是以主要卖给中国市场的，也就是卖到中国的 iPad、iPhone 采用中国的，这是最大可能美国可能的短期的最大让步，就是中国的苹果卖中国的东西，卖中国的内需市场，我用你中国的记忆体，但是并非全国产品要全面导入，我觉得这几率还不是不大。你到什么东西都进，怎么可能不进这个东西？对不对？如果初级只提供，所以来中国厂，如果初级仅提供中国市场，对其实全球的低润内的供需影响非常有限。因为真正的这一波的记忆体的缺货涨价，真正这一波的记忆体的这种庞大的需求，我相信各位投资朋友，你只要静下心来想，都很清楚知道，重点不是在你苹果了，这根本重点不是在你苹果啊。不是你苹果手机卖到多好，你苹果要多少量重点这个供需为什么失衡 ？AI 嘛，重点是在 AI 嘛。所以就算苹果真的找上中国，真的万一美国在下个月，万一美国在下个月的川习会放行，如果只是针对中国市场的这些消费性电子产品，其实影响有限。其实结论就是影响有限。不改记忆体的多头看法 ，AI 需求持续推动低润跟内的，甚至你看去年的董事长潘建成还是认为明年的内的可能比今年更缺，所以结论就是这是短线的消息面的利空，这是短线的消息面的利空，但是这种短线的消息面的利空，你就把它当作是洗盘，根本不会改变，以现在目前来讲。完全不会改变。来看这边，这句话很重要，完全不会改变未来1年记忆体景气的偏多看法，完全不会改变。而且南亚科下礼拜要公布营收的呢，对，8月营收应该还是可以相对高档。我不敢说会再爆冲了，因为它的产能已经蛮窄了啦，
以现阶段的它的产能已经蛮少的，应该是比较不会爆冲，但是应该是在相对高档，甚至搞不好有些微在创新高机会。华邦电啊，难道有因为这样改变吗？所以谈到整个这些记忆体的股票，你刚刚看到的，你看这碰到月线上来，那这也是一样啊，对不对？这个也是一样啊。昨天微刚很强，昨天我不是跟你讲吗？你看我昨天看这个拉高，你这边赚钱的人，你可以减码。我有跟你讲了，这个我都有包含。你说你有微刚，为什么要找杰哥？杰哥就会在会员的讯息里面告诉你啊，有微刚的逢高卖啊，下来你可以你要么下来买回来，要么换股嘛。这个昨天拉上，我昨天跟你讲，这个已经拉到这边是这边的套牢区，你不要看到涨乱追，很多人就是看到涨现形漂亮就追，其实你就是400多块逢高找卖点，400或400以下均线纠结或均线纠结以下找买点。你各位看最近这1-2个月微刚你就是要这样做比较会赚钱的，就400上下或400以下买了，400多块急拉出量就是卖，那个出量的说哇价量齐扬哇这个是短卖点。好，那我们谈完整个记忆体，我大概就先简单的谈到这边，好不好？记忆体我先简单的谈到这边，可以吧？中国安视复产，功率半导体要拉警报的吗？来，供给回归第一个事件在哪边？这也是今天的新闻里面提到的，中国安视恢复供应链，供应什么 MOSFET， 所以 MOSFET 的相关个股很多你要特别注意包含在整个强茂原来这一波股票跌都一定有原因的德微、台半还有鹏程还有像5299、捷力6435大中8261这个叫做富鼎这个都叫做功率半导体，甚至如果说6525，这是捷敏 KY， 这是功率半导体的封测的部分那甚至算半个的茂系的部分。那这些的功率半导体的部分，我们要谈一下这边之前中国这边有一些停产的一些动作，目前的已经正式已经公告恢复产能了已经在恢复产能。那这影响会在哪边？第一个先影响安视转单的红利，所以之前如果一些功率半导体涨了一波当然景气复苏也有，这是确实有景气有复苏。这另外之前有谈到的就是安视的转单的红利，起码这个红利 no 数的，这红利已经 no 数的第二个，如果产能持续开出，这个产能就是安视这是大厂如果中国安视的产能持续开出，所以如果你手上有任何一档功率半导体的投资朋友们，请一定要赶快找杰哥这很重要，未来差别很大如果是成熟型的一个 MOSFET 或者二极体价格竞争可能又要升温之前的鸿海我指的不是237鸿海，是那种鸿海是杀戮战场可能也许会再来但是我没有说所有的功率半导体都完蛋，你要看是谁影响比较小。AI 一样，你会发觉起码就是还有 AI， 没有 AI 就 BI，现在真的是没有 AI 电子股，只要没有 AI， 不能说全部，只要电子股现在没有 AI，80%都 BI， 都变 BI，高压占比要越高的，越有机会避开成熟产品的价格战，所以成熟的这些之前的消费性电子产品，甚至包含车用这些比较成熟的产品，你要小心价格战传统的消费低有没有？什么叫成熟？传统消费低压产品比重高的压力会比较大但是这一块没有改变，那这一块就是怎样？第三波功率半导体还是预计涨价预计在10月份涨价，第4季涨价所以接下来就会差很大法人认为部分个股近期被错杀的，你可以逢低留意这些如果被错杀股票，你反而可以留意买点这是我对整个功率半导体看法。其实结论就告诉你，你要看这一块。如果是你的手上的那个功率半导体的股票是 AI 这一块占比比较高的，这个你就不用太过于担心，影响有限。好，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进行到这边，最后也祝大家操作顺利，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谢谢大家。
离开前别忘记按赞、订阅、分享、打开小铃铛，记得按下铃铛图示选择所有通知。频道发布新影片时，您将会收到及时通知，绝不错过任何精彩内容。群安投顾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